既然您已经备份了文件，现在就来复制旧硬盘上保存的所有文件，并将其保存到您的新 Crucial 英瑞达 SSD 中。我们将流程中的这一部分称为复制，虽然其在技术上被称为克隆，因为您要在这一部分对旧硬盘进行逐位复制，有点像在文字处理软件中进行大规模复制和粘贴。复制的数据并没有从其原始位置移动，其仍然很安全。除了现在您的 SSD 上也有这些数据 ，SSD 会立即加载这些数据。从使用 SATA 转 USB 数据线将 SSD 连接到电脑开始。处理 SSD 时，避免手指触碰金色接头。现在开始下载将旧存储硬盘复制到新 SSD 的软件。在与 SSD 连接的电脑上，访问屏幕上显示的网站下载软件。打开刚才下载的文件，并接受所有提示，安装此软件，会弹出一个屏幕，您需要在此屏幕上单击安装。安装完成之后，启动 Acronis。Acronis 现在可能要求您输入软件序列号，如果发生这种情况，输入印在 SSD 包装盒内的软件卡上的16位数字密钥。您现在会看到软件中有多个选项，选择克隆磁盘选项，然后您需要选择克隆模式。如果您以前没有做过此操作，推荐使用自动模式，然后单击下一步按钮。Acronis 现在会要求您选择原硬盘，该硬盘是您的现有硬盘，单击即可选中，然后单击下一步。现在选择目标磁盘，其新的 SSD， 因为 SSD 现已插入 USB 端口，接口栏会显示 USB， 这样您就可以知道选择哪个硬盘作为目标磁盘。选中它，然后单击下一步。在接下来的屏幕上，单击继续，开始复制数据。现在休息一下，因为复制过程需要花费一段时间，软件可能会使电脑关机或重启，这都是正常的。离开电脑一会儿，放松一下。复制完成后，观看这个系列的下一个视频，了解下一步该做什么。